57岁鲍正芳自曝遭前夫拿菜刀追砍，背债千万，多次容忍后仍忍痛离婚，如今终于说出背后真相。57岁鲍正芳以一首《天凉好个秋》唱红了大街小巷，随后转战戏剧圈也是深受观众的喜爱，但却不知道这工作看似一帆风顺的他，感情之路竟是如此坎坷。他曾有过两段不幸福的婚姻，不但都让他背负了庞大的负债，甚至还对他暴力相向，吓得他14年来始终单身，再也无法相信婚姻。据苹果日报报道，日前他大方接受访问，回想起上一段婚姻，让他仍然心有余悸。当时前夫不但让他背债千万，甚至一喝了酒就会对他咆哮施暴。他强忍泪水地说，有一次他还拿菜刀追砍我，吓得他不愿再继续下去，为了年纪还小的儿子忍痛离婚。前夫张振环是武行出身，在当时可说是小有名气的演员，大侠形象深植人心。但这几年他因罹患躁郁症，多次喝酒打架闹事上社会新闻版面。离婚后的他饱受煎熬，还一度压力大到曾经五天不出门，对任何事情都提不起兴趣，陷入忧郁低潮里。后来看到儿子，才惊觉自己为了孩子不能倒下。现在的他接下了旅游区驻唱的工作维持生计，也把孩子拉拔长大了。14年过去了，他也一路辛苦拉拔儿子到大学了，现在的他很满意目前的生活，不需要有另一半来陪伴也过得很好。小编超喜欢他演戏的，让我们一起祝福他吧。